已经快有1个星期没有去学校了，就是生病，最近都不敢买什么菜。你看，这些都是拿来煲汤的，我也不懂，反正就是脾胃不好，吃多了嘞，然后就积食。说人家说什么好我就买什么，黄芪、陈皮、茯苓，这个麦冬，还有一个太子参，对，还有一个山楂，还有芡实、山药、百合，还有还有鸡内金、当归。几天没读书了？1天。3加1等于几？要不要去读书？不要。我一般都是拿炖骨头汤，差不多喝了1个多星期。可是它是有变化，但是就是说吃的很多，然后呢又很喜欢吃肉了，一吃多，然后可能又积食了，我也不知道。每次像配药一样，这个抓一点，这个抓一点，这样子。你不开门哈，不怕我的衣架是不是？你说你咋回事？我什么叫不给你吃？你吃了那么多的面条，你自己看看，你剪不剪好了？你看你是不是还咳嗽？不能吃太多。然后我突然觉得我自己不会带小孩子了，我觉得小孩子特别容易，就是说过敏啊，一咳就很厉害。然后我给他送到医院的时候呢，就在医院吐了一次，医生说他要拍片，要住院。那我说我前没多久才住院，我不想再住院，不想拍片了，因为拍片有辐射嘛哈。然后我就把小孩给带回来了，带回来以后没过，就是刚刚到家，然后就开始喘得很厉害，哇，那我吓死掉了，受不了了，因为我感觉已经很危险了，我就立马收拾东西，因为我刚刚从医院回来以后我就又立马赶到医院去了。在医院的时候，医生已经下班了，只有一个值班的医生，然后我就叫他开了雾化。那如果我当时医生上班了，然后他肯定会叫我马上住院的。然后期间他又吐了2次，哇，就是整个人都是喘得厉害，然后就是有点像昏迷一样。他很想睡觉，你知道我抱着那个小孩，那种很无助的，因为一住院就是吊瓶，就是拍片，就是所有程序抽血。抱着的时候，我真的以为他晕倒了，我吓死掉了，我真的人都快哭出来了。那个时候我也不想，我老公又那么远嘛，对吧？哈，就我一个人抱着又挺沉的，然后就走上走下。然后我就找那个医生，让他帮我确认一下到底是晕倒了还是在睡觉。然后那医生就捏他的耳朵，然后就哭起来了，就是有点像哮喘一样的那种。难受吗？哪里难受啊？肚子难受啊？感觉今天又会喘了。什么都试过了，确实不错，但是我那小孩子就是很能吃，你知道吗？虽然现在3胎已经放开了，但是我觉得，我打死我也不会想去要3胎了。我也想开了，没有女儿就没有女儿了，因为养小孩子真的太不容易了。每次生病就是把我折磨得够呛的，好不容易从大的那边解脱开，然后现在，又开始重复着生活，又是弄小的。现在就是一咳嗽就会喘，然后我又看到了一个最新的，就是说给小孩子吃，连续吃1个月的稀饭。虽然我有这么多给他调理，但是他怎么说吸收不了。总之养一个小孩真的是要花很多时间和精力，